常清净矣。如处清净，渐入真道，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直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变超着入，流浪生死，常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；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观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宁，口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无方赐令记下身，说服南渊归正宗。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。信念一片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王良邪魔化为尘。修持觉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颗，1颗，再颗，3颗，4颗，5颗，6颗，7颗，8颗，9颗，10颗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冯文信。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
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阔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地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致导，正持昭阁采纳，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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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谢谢各位前贤的，让或许有这机会来导读学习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，今天就到此。文献前贤读得很棒，感恩师，感谢感恩，谢谢。感恩点传世慈悲，感恩大家晚感恩安。红坛主持。大家晚安哦。感恩姜老师晚安，红坛主晚安，点传师晚安，各位组长晚安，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和前贤晚安。